我自己公司有设计团队，所以我们会依着我们刚刚说的我那好几种不同类别的这个产品，每季都会研发新产品。那新产品在设计的时候，你就要考量到，这个产品假设这个部分要用不同的颜色来跳色，我们的原则是我们尽量不喷漆啦。我们的产品你刚刚看到我们加上产品几乎都没有喷漆，没有上漆，所以我们很少有那种很亮的颜色。我们的颜色就尽量要求是木头的原色来呈现这样子。就像刚刚你看到我们有麋鹿的鹿角，它是咖啡色，我们就用胡桃木来做设计，所以用这种木种来让它呈现原来的原色这样子。